当地时间2月28号夜间，希腊北部发生火车相撞事故，目前已造成26人死亡，86人受伤。据希腊媒体报道，事故发生在北部城市拉里萨附近，一辆货运列车与一辆客运列车迎头相撞，客运列车的前4节车厢脱轨，前2节几乎被完全摧毁。目前，除了已经确认伤亡的人员外，另有250名乘客已被安全疏散至附近城市。接收伤者的医院方面表示，有些伤者情况危急。目前救援工作仍在进行中，事发原因尚不清楚。